100份重量的 A 加30份重量的 B 搅拌均匀，用量大可用电钻搅拌，直到没有明显的纹理为止。混合均匀以后的材料粘度适中，可用刮板刮土，也可以用毛刷刷土。操作时间10分钟左右，两个材料混合以后会慢慢变得粘稠，所以要尽快刷土。凝固时间2个小时，24小时以后达到最终硬度。一平米面积刷土1毫米厚度，用料1.2公斤左右。刷土2毫米厚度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强度。凝固后的产品表面光洁，强度高，硬度好，可用砂纸打磨，可以喷漆。